养鱼总死鱼，今天用亲身经验教你新手养鱼轻松养活的4种鱼。第一个几乎是所有入坑的都养过。第一种鱼，草金鱼，几乎所有人都养过，耐低温，不挑食，好养活，可以高密度养殖，毛病少，体格壮，价格便宜。第二种，天使鱼，这种小鱼各种颜色都有，有些觉得这个鱼是染色的，其实啊，它是通过基因改良，对水质要求不高，可以高密度饲养，唯一要注意水温不能过低。第三种，斑马鱼，它外形艳丽修长，对水质要求也不高，更好看的品种就是蝶翼斑马，在水中游动的时候跟一条龙一样，黑色容器更显它的颜色。第四种，孔雀鱼，孔雀鱼的特点就是种类多，颜色各式各样，开局2条鱼可以给你整成10个缸，唯一缺点就是水温不能太低，15度以下估计就挨不住了。